有一个王星人遇到一个喵星人，两个孤独的心碰撞了灵魂，两种语言不同，偏偏都很较真。你嫌我蠢，我嫌你笨。王星人开玩笑，喵星人都会当真，用爪子警告他不要太过分。已经没有耐心，那就大吃一顿，如果不行再吃一顿。